我是廖帅。哇，各位看一下后面，这里啊是台中市非常有名的 Pino Coco， 但是啊有名是二楼，二楼是谁？是 JL Studio。哇，米其林在 Pino Coco 二楼。不过今天呢，我们吃的是 Pino Coco。因为基本上那个 Fine Dining 的菜色啊，我还不太会吃哎，因为吃下去我感觉不太出来，我的功力还没那么深厚啊。今天呢，我们就吃一下 Pino Coco。不过 Pino Coco 在意大利面啊，算是蛮高价位的，一个意大利面要四五百块、五六百块。哇，我们进来看一下，从外面看啊，哦，生意超好的，而且它有一个专属停车位。这个停车位啊，是谁？是 GQ 牛排啊、Pino Coco 啊、跟 JL Studio 啊停车位啊共用的。哇，我只能说，这个集团真的很厉害。哇，餐厅一家一家开。哇，Pino Coco 中午来生意是很好嘞，不过看得出来啊，大部分都是些商业人士，菜色也是非常多种嘞，而且啊，他们融入在地食材。今天点了什么？点一个虾油炒奶油虾，不过加面包加80块，再点了一个阿玛翠斯蟹脚肉细扁面，有点辣，加辣我最喜欢的，而且啊，他们非常啊有个性，所有面类啊固定搭配啊，不能提供换面。果然是餐厅的坚持啊，因为有些客人啊很奇怪，很爱换面，细扁面换细面啊，细扁面换宽面，宽面换细面，细面换宽面哦，真的很烦哎、欸，就好好搭配人家餐厅所介绍的面就好了、啊，奇怪。哇，我们的开胃菜来喽，这个呢虾油炒奶油虾，哇，各位看一下，这有几只虾子，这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只虾子。嗯，哎呦，这个他用虾油啊，然后跟鲜奶油啊，然后下去炒，嗯，哦，这奶油味道好香哦。这六只虾子啊，320块，嗯，哦。那虾子味道啊，超浓郁的，可惜没有面包。蟹肉面，哎，不是面，是。可惜啊，面包加80块，不然的话，这张面包一定很好吃。来这种地方啊，要多找几个朋友来吃，点个披萨，点个面啊，大家分享吃，不然一个人来是会大失血的。哎，这个面多少钱？490块耶。算是含很贵的意大利面呢、欸，哇靠！不过它炒的是很好吃的、啊，那个香气啊都有出来，嗯，难怪 Pino Coco 在台东是这么厉害，这么有名，嗯，它里面有那个是什么百里香味道、啊，然后带点辣辣的，它里面还就加这个肥肉，这肥肉。嗯，吃起来是炖煮过的那个猪肉哎，哇，就这样子蛮厉害的哦，难怪生意这么好。这个猪面啊，也是超热闹的，一堆人讲话聊天，哇！小姐，等一下，那里面这猪肉是什么？是猪肉吗？对，它是猪肉。它是炖煮过的吗？对。然后是当它的酱汁这样子，应该说因为它的阿玛翠丝酱是我们自己做的，然后它的酱汁里面会有一些猪肉，对，猪肉碎，哦，对，它是跟酱汁一起煮这样，哦，了解，味道上还 OK 吗 ？OK 啊，好吃啊，好吃，那这个也 OK 吗 ？OK 啊 ，OK 好，好，谢谢啊。哇，原来这个酱汁里面加的猪肉哎、欸，阿玛翠丝是一种酱哎、欸，用炖煮猪肉炒意大利面，哇，厉害啊！这让我想到用什么。叫什么贡巴、啊、肉燥啊，炒意大利面，然后加点番茄酱进去，然后番茄罐头，
应该也蛮好吃的、哦。不过其实我觉得刚刚这个虾子啊，这个酱汁啊，太浪费了。而且我没有点面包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酱汁加进去。哇！厨房应该很讨厌我们这种客人，东西又乱加，然后调出自己要的味道，试看看那个味道好不好吃、欸、嗯，加进去之后吃不太出来，因为酱汁本身味道是很重的。嗯，这面啊好吃货、哦、难怪生意这么好。下次啊我准备多一点钱上去二楼吃米其林料理，毕竟啊这里有 studio， 一个人吃下应该要3000多块，吃掉算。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